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下午的新闻速递，我是小兰。首先来关注几条国际要闻。欧元区领袖结束紧急峰会，希腊未有履行承诺，在会上提交新的详尽改革方案，反而要求提供更多贷款，令到与会领袖感到愤怒，要求希腊最迟星期四提交方案，否则会在星期日的欧盟峰会决定希腊命运，并讨论希腊一旦退出欧元区的应变方案。欧洲理事会主席图克斯说，过去极力避免谈及期限的问题，但是经过这一次的会议，认为有需要向希腊明确指出这个星期天是最后的期限，希腊只剩下五天的时间说服他们通过救助方案。欧盟委员会主席容克表示，他强烈反对希腊退出欧元区，但是已为这个可能性做好应变准备。希腊实施资本管制和关闭银行已经超过一个星期。报道指，假如缺乏新的救济，希腊银行会在两天之后用尽现金。不少民众开始囤积生活必需品，超市货品被抢购一空。北韩最高领导人金正恩率领军方高层到景秀山太阳宫参拜，祭奠他的祖父，也就是已故领导人金日成逝世21周年。朝中社报道，金正恩分别向父亲金正日以及金日成的雕像及遗体敬礼。他与同行的军方高层都表示，会将两名已故领袖的革命事业传承下去。这一次是金日恩自2012年执政以来连续第四年在金日成的继承参拜太阳宫，分机制是为了进一步巩固自己在军队的领导地位。英国伦敦地铁四个工会与资方就薪酬及加班待遇谈判破裂，20000名员工会在当地星期三傍晚开始进行24小时的罢工，估计影响数百万人次的旅客。运输部门表示，由于正是暑期的旺季，会特别加开巴士和渡轮班次，提醒民众到时预留更多乘车时间。报道指，这一次会是伦敦地铁13年来最大规模的罢工。地铁公司计划9月推出周末24小时铁路服务。四个工会不满薪酬安排和夜间加班待遇，双方进行谈判，资方其后同意加薪2%，以及向夜更司机发放2000英镑的奖金，但是工会拒绝接收。再来看一下香港本地的消息。青马大桥发生致命车祸，一名58岁男乘客死亡，涉案司机被警方以涉嫌危险驾驶导致他人死亡带返警署调查。事发早上大概6点半，一辆载有2名工人的建筑公司七人车驶经青马大桥往九龙方向途中失控撞向栏杆，滑行80米后停下。新界南交通特别调查队高级督察马伟宏说，其中一名男乘客现场证实死亡。他说，工人是昨天早上7点半开工，今天早上6点半下班，中间是否有足够的休息，司机身体状况以及驾驶态度都是调查方向之一，又呼吁目击者与警方联络。五间大学联合公布今年第二季两岸四地消费者信心指数，其中本港的信心指数是85.3，较上个季度轻微上涨了1.8，是近5年来的最高值，但是仍然是四地中的最低。主要反映港人对物价及购买房屋方面感到悲观，同时又对经济发展和投资信心不足。另外，内地的信心指数是102.4，较上个季度轻微下跌，但是与香港、澳门以及台湾相比仍然是最高。学者表示，内地经济目前承受下行的压力，相信随着内地当局推出的各项稳增长政策成效逐渐的显现，经济有望回稳企稳。好了，关注完要闻，来看一下香港股市的今天的整体情况。西债危机以及内地股市大幅的波动下，港股昨天晚上夜期大跌775点，
内地股市继续下跌，多只股份今天更是纷纷加入停牌的行列，希望逃过一劫。但是港股早盘是大幅低开了564点，午间形势没有见好转，持续的暴跌，最多跌超过2000点，至22836点，最终收跌5.8%，报在23516.56点。国企指数收报在11107.3点，跌幅为6%。另外，重磅股港交所曾经大跌超过10%，跌穿了200元的关口，其后跌幅有所收窄。那么收报的时候是报在203.4块，跌幅为8.4%。腾讯跌6.8%，收报134.8块。券商股几乎全线下跌，部分曾经重挫接近30%。中国银河跌6%，广发跌5%，光大控股跌10%。内银股几乎全军覆没，建设银行跌6%。国资委在官网表态，要采取有力的措施，维护股票市场的稳定。国资委表示，近期境内证券市场出现异常波动，要求各有关中央企业应该勇于承担社会责任。作为负责任的股东，在股市异常波动期间，不得减持所控股上市公司的股票。同时，国资委支持中央企业增持股价偏离其价值的所控股上市公司的股票，努力维持上市公司股价的稳定。国资委将进一步推动中央企业的深化改革，加快企业重组整合步伐，提高市场化资源分配效率。经历3个月来的咨询，港交所最后决定引入市场波动调节机制，俗称冷静期，以及收市竞价交易时段，俗称 U 盘。冷静期是指当一只股票在交易时段上下波幅达到10%的时候，就会触发机制，进入5分钟的冷静期，上午及下午交易时段各一次。冷静期期间，股份只可以在10%波动区间内买卖，并非停牌。五分钟之后可以恢复正常的交易。初期推出的冷静期机制，每个交易时段只会触发一次，也就是每日每股份最多只会触发2次的冷静期。证券商协会前主席以及中润证券副主席蔡思聪是表示，冷静期是防止错盘，不过就认为一次就够，太多次反而会引起市场的恐慌。香港出口信用保险局年报显示，截至3月底，当局全年保费总收入为2.83亿元，按年是微升了2.2%，主要受惠于保业务按年是上涨了9.4%，期内承保收入99,693万元，按年是下跌了46.6%，投资收入按年下跌将近4%，至55,646万元。另外，社保总额1115.7亿元，按年是上涨了9.4%，赔偿总额5754万元，按年是上涨了25.8%，主要由于期内回拨按年有所减少。那么，去年美国继续是信保局最大的社保市场，占整体社保出口总额的38%，其次是中国，约占15%，大幅上升超过70%。据信报报道，今天有3只新股上市，碰上港股出现股灾式的跌幅，全部跌穿招股价。或和超琼全资拥有的 Estesomer 等机构投资者认购的环球医疗开市报在6.1块，较上市价8.18块低2.07%，跌幅为25%。公司首席执行官郭卫平出席上市仪式之后表示，公司发展不会受单一国策影响，强调会在不断的医疗产品上创新。另外一只新股是培力控股，开市报4.77块，较上市收市价5.98块低1.21块，跌幅为20%。主席陈余玲在上市仪式后表示，公司会将注意力放在业务之上，不担心股市短期的波动。而另一只配售上市的中国余额网络开市报在1.28块，较配售价1.39块低1.1毛，跌幅为8%。行政总裁程立士表示，未来会发展能满足客户需求的产品以及服务，增加与使用者的联系。
好了，关注完所有要闻，来看一则香港的天气预报。现时温度31度，大致多云，局部地区有骤雨。一号戒备信号是持续生效。今天的新闻速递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大家收看，再见。